Hello everyone, my name is... Atan. Call me Atan. A-H-A-E-A-N. 中文叫什么？阿纯就好，有点太怪了，那没关系，可以讲比较好。那大家好，我是本人第一次啊，这个业余的直播。先说我做这个直播的目的啊，其实只有两个啊。第一个主要就是会去唱歌。那唱什么歌？就是唱我可以唱的歌。但我要先说，我唱歌我不是专业歌手，所以如果过程啊唱到破音啊，你就当作笑话就好啊，笑笑。但我唱得开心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因为总不能让你们竟然愿意花钱进来看，那我接下来就走到第二步，就是我会跟大家聊天互动。那聊天互动会怎么聊法？就是我都可以聊，只要我可以聊。当然，如果太隐私的，我就没办法再这么直接聊。OK， 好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因为这是测试版本，所以我先以唱歌唱我喜欢的歌为主。之后看状况再怎么调整这个直播的内容。今天是水温啊，那我觉得我要来唱啊，比较简单的。我先看，我还没想好，因为这个是临时报。那来唱王力宏的好，唱王力宏的可以唱啊。好，那我就来唱王力宏的怎么去？好，来唱一首名为《依然爱你》。我们是来听音乐的，请不要批评他的人品，批评人品我们之后再说。我们主要是歌曲 ，OK。留下岁月的痕迹，我的世界的中心依然还是你。一年一年又一年，飞逝尽在一转眼，友谊永远不改变，是不停的改变。我像从前的自己，你也有点不像你，但在我眼中你的笑依然的美丽。日子只能往前走，一个方向顺时钟，不知道还有多久，所以要让你懂，我依然爱你就是唯一的对立。我依然珍惜时时刻刻的幸福，你每个呼吸，每个动作，每个表情，到最后一定会依然爱你，依然爱你，依然爱你。我不像从前的自己，你也有点不像你，但在我眼中你的笑依然的美丽。日子只能往前走，一个方向顺时钟，不知道还有多久，所以要让你懂，我依然爱你，
是唯一的退路。我依然珍惜时时刻刻的幸福，你每个呼吸，每个动作，每个表情，到最后一定会依然爱你。才开嗓，那个音还没上，下次开嗓之后再唱会比较好。刚才唱的时候音有点低。我依然爱你，就是天命中注定。多年之后，任何人都无法代替。那些时光是我这一辈子最美好的，那些回忆依然无法忘记。我依然爱你，就是唯一的退路。我依然珍惜时时刻刻的幸福，你每个呼吸，每个动作，每一个表情，到最后一定会依然爱你。每个呼吸，每个动作，每个表情，到永远一定会依然爱你。哇，对，先说这之前我都没开嗓，所以刚开始唱的时候又很低音，后面唱要其实要唱这高音好像又破了。都说了，这个是一个业余直播 ，OK， 就当成是一个娱乐平台，看一个唱破音的人也行，反正我都 OK， 因为我只要有唱歌就好，就蛮开心。虽然破音啦，喝个水。好啦，我们来看看下一个唱什么比较好，看一下。之后有很多慢慢有人的时候，你们都可以留言啊。如果想要听什么唱，我如果能唱就唱啦。我以前讲啊，可以唱的话我就唱，不能唱我就换下一首 ，OK。因为我不是每首歌都会唱，当然我就还是有多听歌，能唱就尽量唱，满足各位观众的要求。OK， 因为这毕竟也是一个直播平台，业余的先说。OK， OK， 我们来看下一首要唱什么。啊，想到了，来唱一首我小时候的，就是小学坐公车的时候，就是收音机都会播，跟同学唱。那时候不知道歌曲的含的意思是什么，就觉得哎，大家一起唱蛮开心的，都不知道他在唱什么，那就跟着一起唱就对了。那我就唱一下，我讲这是业余的咯。即兴发挥，好，那我们来唱那个，就是小薇，那是个我同学的，好听得懂这首歌，应该有一个年代了吧。有一个美丽的小女孩，她的名字叫做小薇，
他有双温柔的眼睛，他悄悄动着我的心。小薇呀，你可知道多爱你，我要带你飞到天上去，看那星星多美丽，摘下一颗送给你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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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有一个美丽的小女孩，她的名字叫做小薇，她有双温柔的眼睛，他悄悄动着我的心。小薇呀，你可知道多爱你，我要带你飞上天上去，看那星星多美丽，摘下一颗亲手送给你。小薇呀，你可知道多爱你，我要带你飞到了天上去，把那星星多美丽，想象一颗亲手送给你。非常烂的一首歌，对他唱的非常烂，没关系，这是第一次，之后会慢慢改进啊。大家爸，你去收衣服好了，我的洗衣掉了。Be right back。喝口水，欸，唱完一首歌都要喝水，不然喉咙都不耐。All right， 接下来我们来唱另外一首啊，来唱萧敬腾的《心不了情》。记得这是他刚出道的，刚出道星光大道出道时候的成名曲吧。他的曲风啊，蛮喜欢的，偏情歌啦，还有摇滚，对，因为我个人也是很喜欢摇滚，但是我唱摇滚有时候会破音，但是就是尽量把音唱准，因为我是业余 ，OK， 来，哎，心不了情啊。所以音乐响起就响起，心若倦了，泪也干了，这份深情难舍难了，曾经拥有天荒地老，你不见你暮暮与朝不朝，这一份情
永远难量，原来神还能再度拥抱，爱一个人如何厮守到老，怎样面对一切我不知道，回忆过去痛苦的相思忘不了，为何你还来拨动我心跳，爱你怎么能了，今夜明该明了，天难了，心难了。不是很标准。心若倦了，泪也干了，这份深情难舍难了，曾经拥有天荒地老，你不见你暮暮与朝不朝，这一份心泪也干了，原来神还能再度拥抱，爱一个人如何厮守到老，怎样面对一切我不知道，回忆过去痛苦的相思忘不了，为何你还来拨动我心跳，爱你怎么今夜的你应该明了，天难了，心难了，回忆过去痛苦的相思忘不了，为何你还来拨动我心跳，爱你怎么能了，今夜的你应该明了，缘难了，心难了。哇，这首歌唱到喉咙要干掉了。好，喝水休息。Actually, this is only not only the channel that I can sing the Chinese song, but at the same time, I also sing the English song. Although my English song list is not so much, but you guys have a song that want me to sing, I can sing. I will find the KTV version and sing as long as you want to sing, okay?But don't very hard song for me. The high pitch song. Because you know, I'm just a mature singer, so my sound was not very, cannot sing very high pitch, okay? So, okay, I also listen to, I can sing the English song, okay? But now I focus on singing the main Chinese song. 今天来唱中文歌，之后再唱英文歌, okay? Thank you.好，那在休息的同时，我们来看有什么可以唱。
啊，我们来唱萧敬腾的歌。我本人是比较多都在唱萧敬腾、王力宏跟周杰伦。在我唱完这一首《小蝴蝶》，就唱周杰伦的了。OK。音乐下就下。Oh, sorry。咦？还没有吗 ？OK。看不见终点、绚烂的眼，深红的眼，寂静诱惑的一切，听不见是非，身在这一个混沌的世界，一路就向下坠，发现突然间触碰你之间，还有机会能够感觉爱一个人的纯粹。你是我的小蝴蝶，我是你的小阿飞，你停在我的肩，依偎在我耳边，从此我不再撒野。我说我的小蝴蝶，我可为了你改变，只要你愿意给我，绝不会食言，不浪费你的爱，你的美。多一点新鲜眼，我把玫瑰全都来布满在你的窗沿，差一点是非，我要把你迷在我的心弦，比我知道永远，纪念每一天触碰你眼，还有机会能够感觉那仅有的一切。你是我的小蝴蝶，我是你的小阿飞，你停在我的肩，你偎在我耳边，从此我不再撒野。我说我的小蝴蝶，我可为了你改变，只要你愿意陪我，绝不会食言，不浪费你的爱，你的美的美。哦哦，哇 ，OK， 休息一点。刚才那个音比较高，可是唱到喉咙不顶了，再用回原这个现在这个音啊，感觉还是比较适合用这个声音。可能要再花多点时间去怎么去，把我现在这个音去变高一点，这样就可以唱比较。
高一点就，不然我现在我的声音是蛮低沉的，所以还要再多练习，不急，慢慢来，反正就是每天有直播的时间就可以练唱。好，我们来唱什么？周杰伦啊。周杰伦。那我们来唱稻香了，好不好？非常 very warm song。OK。好，准备啊。世界如果有对太多的抱怨，颠倒了青春不正常的节奏，为什么有人就这么追着都堕落？请你打开电子看看多少人为生命仍在努力勇敢地走下去，我们是不是在自主学习一切，就算没有拥有。还记得你说家是为你的城堡，随着稻香河流继续奔跑，微笑跳动跳动，我知道不要哭，让萤火虫带着你逃跑，想见这个要用的依靠，回家吧，回到最初的美好。哇，这个太久没唱了，跟不上歌词。好吧，来慢慢跟上这个。容易就想放弃，就像我说的，追不到的梦想换就闷就值得了，为自己的人生先演上色，先把爱涂上喜欢的颜色，笑一个吧，功成名就不是目的，让自己快乐快乐，这叫做这意义，童年的纸飞机现在终于被我握手里。周围的人那该一脚在天里追蜻蜓，追到累了头摘水果，被蜜蜂被叮到怕了，谁在偷笑呢？我靠着稻草人，吹着风，唱着歌，睡着了。哦哦，午后吉他在虫鸣声起飞落。哦哦，要不傻的，对我想去睡。珍惜一切，就算没有拥有。还记得这些家是唯一的城堡，随着稻香河流继续奔跑，会微笑，有时候我的梦梦知道。不要哭，让你会从背里你跑跑，想见哥哥要用你的依靠，回家吧，回到最初的美好。还记得你说家是唯一的城堡，随着稻香河流继续奔跑，想的我不要哭，让你可重被你的逃跑，想见的歌谣永远的依靠，回家吧，回到最初的。哇，这首歌搞烂了，没有唱上，超快的，好像是很见过在唱啊，不如在唱的感觉，我的天，让大家多多包涵啊，毕竟这个是六年唱八回的，想到什么就唱什么。 Alright， 休息休息。好了，我们差不多要到尾声了，因为这个今天只是四拍嘛，我们就弄个半个小时，那就一首我想要以爱因为在心中。那为什么要选择这首歌的原因呢？就是说，不管遇到什么事情，都凡是以一颗感恩的心啊，就是面对所有人，就
当然也感谢大家，如果有愿意来看我直播，愿意花你的时间看这场初秀，其实因为这毕竟是初秀，没有太多经验，然后我会慢慢继续改善自己直播的品质啊，不管是唱歌还是跟大家聊天互动，或者是新增一些好玩跟大家互动的方式，就是真的希望这个聊天室是可以让大家放轻松看我的这个，来放轻松啊，这是我最主要目的。大家有任何 feedback 之后可以，不是留言框 ，OK， 有什么要改善的就说 ，OK。等一下，我再缓冲一下，我喉咙还没好。OK， 啊，准备唱最后一首，唱完这首我们就先拜拜啊。我要去做我其他的东西了，对啊，我也有自己的事情，把我这个时间跟大家好好 happy， 接下来就努力工作，还有做自己事情奋斗，拜。真的用这首歌来祝福大家 ，OK， 希望这个世界会更美好。只要带着这个好的心面对大家。睁开双眼，每一天让我记得大家的笑脸，我觉得心中有爱又会多一点。曾经哭泣也会看不见。未来总有别的喜悦，就让世界放开崭新的一页。你的音符，你的脸，有种无声的语言，叫我独退所要坚持的信念。用一幅画，一个圈，走进过会被纪念。我想爱永远会留在你心间，每个人都拥有一个梦，其实彼此不相同，能够与你分享，无论失败成功都会感动。爱因为在心中，平凡而不平庸，世界就像迷宫，却又让我们此刻相逢 our home。 伤心时你会给我笑脸，让我感受有爱的原点，快乐的过有风有雨的岁月，失望和伤心在所难免，都会经历漫长的严寒，让这一切在我们心中沉淀。用心里写张信笺，放入你的心里面，手牵手牵起我们爱的和弦。用一幅画，一个圈，经过都会被纪念。我想愿永远会留在你心间，每个人都拥有一个梦，即使彼此不相同，能够与你分享，无论失败成功都会感动。爱因为在心中，平凡而不平庸，世界就像迷宫，却又让我们此刻相逢 our home。 每个人都拥有一个梦，即使彼此不相同，能够与你分享，无论失败成功都会感动。爱因为在心中，平凡而不平庸，世界就像
相拥，却又让我们此刻相逢到耳后。啦啦啦啦啦，哇，我就没勾引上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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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爱依偎在心中，平凡而不平庸。世界就像迷宫，却又让我们此刻相逢到耳后。好，谢谢。来到尾声了，好，这是第一次出秀。不知道大家有什么回馈哈，在影片我会看大家的建议，再调整一下我直播，因为这是第一次哈，所以一定有很多不完美，当然包括你看破音啊，唱不上，因为我都还没有开嗓。其实唱歌，如果你有一点唱歌经验，其实你大家都知道你要开嗓这个动作，开了嗓你唱的话。比较高的音就唱的比较上去，不会出现我刚才唱就唱破我的音。OK， 好，先这样，拜拜，下次见。